做视频这么久了，今天给大家准备个福利。现在点击视频左下角领取新人礼包，打开淘宝后，这款薯片大礼包还有其他商品都可以零元带回家。这是淘宝官方补贴的活动，真实有效，快点分享给你的家人吧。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采用最朴素的烹饪方式。忙碌了2个小时，陈师傅开始制作燕皮。